兄姐妹平安，平安，你们好吗？好。预备好你的微笑，然后对旁边的人说：“因为你在这里，所以我喜乐。”我们来祷告。天父啊，我们奉耶稣的名聚集。你说你用笑脸帮助我们，所以刚刚我们也试看看，让自己的脸上有笑容，然后服侍你所爱的百姓，好像是你会这样对待我们一样。你比我们更能够看见许多的问题，但是你选择用笑脸帮助我们。所以当我们遇见一些挑战，我们也用我们的笑脸表达对你的信靠跟交托，也向我们的弟兄姐妹表达我们对他们的爱。或许我们所能够表达的依然是不足的，但是我们知道我们所依靠的是谁，也深信你可以托付，是值得托付的神。我们把以下的时间交给你，这是你的时间，这是你的地方，这是属于你的百姓，求你掌权在其中。我们这样祷告，奉耶稣基督的名。跟旁边的人说，今天的讲道是为你准备的。今天的讲道是为你准备的。弟兄姐妹，不知道你是怎么成为基督徒的？你是如何决定跟随耶稣的呢？神怎么呼召你？神用哪句话呼召你？对你说什么呢？以至于你跟随他的过程，不断记得那个呼召的声音，那到底是哪一句呢？你们知道我6岁的时候要决定当牧师，当我在教会天板画一个教会，写上自己名字的时候，我听到的是“袁杰，我爱你，你来喂养我的羊”。所以从那之后，即使我身体状况不佳，或是心情忧郁，但就算是任何的情况，我也依然会听到神说：“我爱你，你来喂养我的羊。”弟兄姐妹，神也对你说话，不是吗？你还记得那个呼召你来跟随他的声音吗？那个声音持续在你耳边吗？那个声音总是如何说呢？今天经文中的主角亚伯拉罕，他也是因为呼召的声音开始跟随神的。神说：“我必叫你成为万国的祝福，你的后裔要像天上的星那么多。”这个声音很明确告诉亚伯拉罕，他将会承受的福分，以及他会有子孙来承接。亚伯拉罕听见后，立刻就搬家，他要往神所指示的地方去。一开始，他带着他的侄子罗德，他想说：“我有很多产业，没有儿子，或许我侄子可以继承吧。”但是因为他记得有一个声音说：“我必叫你成为万国的祝福，你的后裔要像天上的星那么多。”他就鼓起勇气，跟他的侄子罗德分家。他出于信心跟他分家。后来他软弱过，所以他说：“神啊，会继承我家业的，应该不是什么儿子吧？是以利以谢那个人。”但是神说：“我必叫你成为大国，你的后裔要像天上的星那么多。”他再一次鼓起勇气，
拿出信心来说，我会有儿子的。后来我们知道他有凭着血气生了以实玛利，但是不是神所应许的，他再一次鼓起勇气，把以实玛利牵走，因为他相信天上的声音，他相信他一定会有自己的儿子，是神所应许的那一个。最后他等到以撒出生了，神的声音总算实现。他可能会欢呼说实现了，但是好景不长，因为亚伯拉罕再一次听到神的声音，却不是那一句关于应许跟后裔的声音。神说：“把你所爱的以撒献上，当作燔祭，就是把它烧掉的意思。”对，是很熟悉的声音，已经听了40年的声音，所以不会弄错的。但是为什么是这个命令呢？为什么是这个又大又难又不合理的要求呢？这个要求怎么会从神的口中出现呢？弟兄姐妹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决定？亚伯拉罕听见，二话不说，第二天一早就起来，预备好献祭所需要一切的东西，带着2个年轻人和儿子一起出发，为了把你所爱的儿子以撒献上当作燔祭这个声音。他们走了3天的路，但是对亚伯拉罕来说，40多年来的声音还持续着。我必叫你成为万国的祝福，你的后裔有如天上的星般多。感谢主。亚伯拉罕走3天的路的同时，他是为了把你所爱的以撒献上，当作燔祭这个声音做的。但是他做的同时，他一样记得40年来的声音：我必叫你成为万国的祝福，你的后裔要像天上的星那么多。2个声音不是冲突吗？不是冲突吗？所以亚伯拉罕远远看神所指示的那座山，他突然心里有激动，也有信心，他就对自己说：对，40年来的声音不会错的。所以神现在的吩咐虽然不合理，但是我如果遵行，我的儿子就算死了也会复活。所以他对2个年轻人说：你们和驴在这里等候，我和孩子去山上敬拜以后，就会一起回到你们这里来。也对儿子说：我儿啊，上帝会自己预备做燔祭的羊羔。亚伯拉罕不知道结果怎么样，但是我们都知道，他上山筑坛摆柴，捆绑儿子，拿刀要杀。这个时候，天使出现了，他阻止了亚伯拉罕的献祭行动。而且亚伯拉罕发现神预备了一只公羊在那里，要代替他的儿子死。亚伯拉罕没有弄错，那个祝福应许跟后裔繁多的声音，以及要他献儿子当燔祭的声音，都是神的声音。神非常兴奋，再一次重申对亚伯拉罕的应许所说的就是：我赐福你，因为你听我的声音。即使我们非常熟悉这个故事，也听过好几次，但是这个故事带给我们非常难解的问题：神何必考验亚伯拉罕，要他做这又大又难的事呢？
干嘛考验他？神不知道他究竟听不听话吗？神全知全能，他早就知道了。那他想要证明什么？证明给谁看？有学者告诉我们说，考验呢，就是让受试者知道自己生命的本质。所以意思就是说，神要让亚伯拉罕知道他的生命本质，然后让他知道说，哦，原来你这么有信心啊，这样子。所以让亚伯拉罕可以对你们说，你看我亚伯拉罕超有信心的，我被试过了，我太有信心了，怎么样啊？这样子，是吗？这样子有什么意义？所以我不断默想这个故事的时候，我发现了一个可能性。还记得约伯记的一开始吗？神曾经接受魔鬼的控告，就是魔鬼去约伯那边，去神那边控告约伯。所以我在想说，魔鬼既然也会控告约伯，那会不会也控告亚伯拉罕呢？他跑去神的面前说：“啊，你不公平啊！凭什么使用这个人成为万国的祝福？是他后裔何如形成的？我告诉你，他爱他的儿子胜过爱你吗？”所以神是不是因为这样就考验亚伯拉罕给魔鬼看？但是这样也不对啊，因为难道神需要我们通过什么考验，然后才能祝福我们吗？神不需要随着魔鬼的控告起舞吧？因为圣经告诉我们说，神的恩赐跟选召都是没有后悔的。所以如果亚伯拉罕没有通过考验，他还是万国的祝福啊，不会错的。所以圣经学者也特别强调说，神他这一次考验亚伯拉罕，不是强迫他说去献上你的儿子，不是。在原文的口吻是这样子的，是说亚伯拉罕，请你献上你所爱的以撒，好吗？所以神没有用命令的口吻来命令他，他没有这样对亚伯拉罕。这个考验不是一定要发生的事情，亚伯拉罕可以选择不要，没有问题的。那么亚伯拉罕通过这个考验，到底价值在哪里？我注意到，当亚伯拉罕通过考验的时候，天使激动地说：“天使激动地说，现在我知道，现在我知道你是敬畏神，是神知道吗？没，神早就知道了。现在是天使说我知道了，天使知道了。有时候我们以为神很紧张，哇嘞，这个亚伯拉罕到底会不会献？”会献吗？不献吗？他就跟天使讨论，所以神就压在会献的那一边，然后其他天使跟魔鬼就压在不会献的那一边，然后就约定好3天的路程，大家你觉得会献的压右边，不会献的压左边，下好离手。后来他终于献了，神很高兴，哈利路亚，喝咖啡 ，yes， 有献了，神赢了，是这样。我确定的是，神早就知道亚伯拉罕会献，可能天使跟魔鬼不确定，但神知道。所以他听到魔鬼的控告，他就非常有信心来试验亚伯拉罕，因为神相信亚伯拉罕就算被试验了，也会记得40年来每一天神对他说的那个声音。所以神要给亚伯拉罕一个机会，可以证明给天使和魔鬼看。当他通过这个试验的时候，他让神非常有面子。神可能在宝座上很骄傲的对天使跟魔鬼说：“看啊，我所拣选的人，我的仆人，我的朋友，我的孩子。”所以这个故事要带给我们的信息，就是我们这些听到神声音、跟随他的人，在很多又大又难的考验中，是不是愿意勇敢面对？虽然无论失败多少次，神还是爱你。
不会改变对你的福分跟呼召，神不会改变。但是我们可以借着考验，来让神感到很骄傲，满足神的内心。如果是这样，我们愿不愿意尽力试试看？即使我们的人生是带着正确的呼召顺服来前进，你也会遇到很多考验。其实我很能够体会被考验的感觉。在我读神学院7年当中，我的电脑坏掉重灌5次，所以资料很不见。机车坏掉2次，都是在最重要需要出门的时候。外公外婆、三舅、爷爷奶奶，都是在我期末报告很多的时候去世的。我也常常因为头剧烈疼痛，每一周请假3天以上。有时候我心情会很沉重，想要抱怨、放弃、发怒、逃避。但是你知道，我会听那个声音对我说：“我爱你，你来喂养我的。”所以我也会立刻决定，用最好的态度面对考验，来满足神的心。在我一上任的时候，我查考3间教会的会议记录，要了解我们的历史。于是发现我们有许多延宕已久的意向，有迟迟未实现的梦想。很多时候，在即将产生好结果之前，事情就急转直下，传道人就离开了，客观的环境就改变。但是我所看见的你们，是依然对神有信靠，对新的传道人有期待，对彼此有无法割舍的爱。其实我们正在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无论我们处于什么样的境况，我们都可以继续记得，而且坚持神所呼召的声音，而且用最好的态度来面对，来满足他的心。很多人问我说：“你来物色这个山上住，会不会习惯？”其实是不是习惯不是最重要的，更重要的是我有没有一个好的品格来做牧会的工作。有一句话说，品格就是真正的你，是你独处时候的你。因此，牧会的挣扎往往会发生在只有我一个人的时候。这个时候没有人在看，我要不要放纵私欲？时间安排没有人监督，那我要不要有职业道德？每天工作够用的时数？我要不要把自己忙碌于别人看得见的事工，然后牺牲读经、祷告，还有装备成为属灵指导者的时间？要不要先说一些好听的话，做一些很显然会有成果的事情，然后被称赞，而不是做神要我说、要我做？其实我会有挣扎，我也会在内心交战。但是当我疲累，或者说我想要放弃坚持的时候，我会听到声音，一样是“我爱你，来喂养我的羊”。所以，我们每个人有回应神的声音来到教会，可能你跟我不一样。我们每个人可能针对礼拜侍奉、教育造就、牧养关怀、福音广传、社区营造、环境正义等等呼召来努力。我们内心到底在乎什么？是聚会人数跟奉献金额吗？是满足谁的情绪吗？是实现谁的理想抱负吗？是让身为我们基督徒在这个地方让我们很有面子这样子而已？不是，我们共同的愿望是用最好的态度面对一切的人事物，来满足神的心。可能我们会有疑虑说，这样我们会活得很辛苦吧？这是一种完美主义吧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亚伯拉罕接受考验以后，他经历了什么？他经历了耶和华以勒，他得到神早就预备好的供应。
当我用最好的态度接受考验来满足神的时候，每一次我也经历到耶和华你的。原来我们能够让神的心满足，是依靠神的供应。